速度，来让我见识拿着宫本宗师尸体爬起之后林良人的蜕变吧。酷好好，随时配合护肝，就是火箭专用。以飘渺剑色，早已经是虚无缥缈，无迹可寻。高贵林志玲到这种的程度，早在当日我便该将宫本宗师留在壁上的剑鞘废弃。一时聪明人，聪明到自觉喷懵，自以为是，你是你失败的关键。哈，无灵，太无灵，无法自保的人，在这个世间就是负累，是真好人的负累啊！啊！不甘不愿，但也不得不承认，三个月天无可能，终究难以弥补人际的差距。原来面对绝壁的强者，是几处出现自己的渺小。两失天中缥缈无声，心魔毁灭，杨凌无声。真是替宫本宗师惋惜，伊浪费了伊的性命，投注在恁的身上。伊原以为的传承，结果却是永远的终止。你讲什么？天分资质、能力责任，有偌济能力承担多少事情，无法彻底了解自己的人，最后就是成为害人的杀人凶手。是，所以谁才是足以威胁人呢？因为恁的组织太差，所以害死恁的师尊；因为恁冲动的自认为可以，所以害得跳出来阻止我的计划无法成功。东魔邪开启，林水感觉比恁的组织冲动害死的人有多少呢？所以我讲，恁两人才是这个世间的负累，是任何人的负累。不错，我就是无组织，你那那是非常的冲动。师尊一开始就坑到过我，伊讲我无适合学武艺剑法，因为我的天资差，无成败。但是我就是唔甘愿，什么组织组织，我坚信这套。师尊讲我练不起来，我就偏偏不练。师尊叫我砍一张手，我就砍一巴掌；师尊叫我挥刀一百遍，我就练一千遍，练到我的手。你的手断去了，快停下！师尊一看，只因我国家连武艺剑法都无，你为何必将自己逼到这样？因为你讲我最未够，我就更不能最未够。
现在我人生不计减法竟学得你的飘渺减色，你说人就要因为别人看见你，你就要放弃自己了吗？像人人说的，因为无能力补不了手就不爱补手了吗？只靠冲动与自信是补不了手的，对，因为我的自信和冲动也许是补不了手，但在这个世间有一种东西叫做希望，当有人愿意相信你，愿意将希望寄托在你的心上之时，你就是无耗尽性命的全力去做，那也对得起那相信我的人吗？痴迷妄信的人也是该死的人。该死，谁就是该死，这个世间无该死人。你知道你跟最大的差异在哪里吗？就将多海能够战区以永远站在第一位的人，错了，是这数多海也有另一群相信共同理念的人继续前进，你的就算到最后是哪一刻也是孤单一个人啊。心魔回悟，无极飘渺，力量的传承，一念将无极再出合招。为何内心一样的疑惑啊？十一涅槃。一将无悔，十一涅槃，一将无悔，凝邪两代剑交，正式高峰。穷本宗师太可惜了，你真不该死，真不该死啊。剑十二，剑指深处无可尽，唯有传言剑意。穷本宗师，你将我这招小薄一星啊，超完巅峰之后便是输赢温柔